醉过才知酒浓，爱过才知情重，你不能做我的诗，正如我不能做你的梦。二，我站得太久，说得太久了，我自己都累了，你怎么还是听不懂？我写的太多了，写得太久了，我自己都累了，你怎么还是看不懂？愿你比别人更不怕一个人独处，愿日后想起诗，你会被自己感动。四，思念的时候你离我那么远，遗忘的时候你又离我这样近，我以为自己很洒脱，我以为时光能超越天涯的距离，其实我始终挣脱不了自己编织的心网。在所有不被想起的快乐里，我最喜欢你，在所有枕纸已飞的景色里，我最喜欢你。六，哭的时候没人哄，于是学会了坚强，怕的时候没人陪，于是学会了勇敢，烦的时候没人问，于是学会了承受，累的时候没人可以依靠，于是学会了自立。一个人时如果不坚强，软弱给谁看？留不住的人像指缝，刚感受到它存在就已经不存在。八，每个人都是一个国王，在自己的世界里纵横跋扈，你不要听我的，但你也不要让我听你的。女孩在感情上反复强调安全感，其实就是给自己的依赖性找屏障，也是反向证明自己独立性不足，需要依靠。神，在所有不被想起的快乐里，我最喜欢你，在所有枕纸已飞的景色里，我最喜欢你。十一，你的脸上云淡风轻，谁也不知道你的牙咬得有多紧，你走路带着风，谁也不知道你膝盖上仍有曾摔伤的淤青，你笑得没心没肺，没人知道你哭起来只能无声落泪，要让人觉得毫不费力只能背后积极努力。我们没有改变不了的未来，只有不想改变的过去。十二，你总嫌他矫情脆弱爱流泪，却不知道他在除你之外的人的面前有多乐观坚强爱大笑。十三，不要习惯把别人愿意做的事为理所当然，把别人多给的看作是别人欠你的，懂得珍惜的人才值得被宠爱，懂得尊重别人的人才会被尊重。十四，有些人会一直刻在记忆里的，即使忘记了他的声音，忘记了他的笑容，忘记了他的脸，但是每当想起他时的那种感受是永远都不会改变的。十五，每一个强大的人都咬着牙度过一段没人帮忙没人支持没人嘘寒问暖的日子，过去了，这就是你的成人礼，过不去求饶了，这就是你的无底洞。十六，不被理解是一种恨，不能自己死去来换取他人理解的痛苦，是一个人的深渊，仇恨的种子，魔鬼的微笑，灵魂的毒毒，还有智商的催泪弹。十七，一只野兽受了伤，它可以自己跑到一个山洞躲起来，然后自己舔舔伤口，自己坚持，可是一旦被嘘寒温暖，它就受不了。十八，最难受的思念不是对方不知道你的思念，而是他知道却无所谓。有些人无论你怎么对他好，他也不会留意，因为他的生命里你显得是多么的微不足道。十九，付出真心才会得到真心，却也可能伤得最彻底，保持距离才能保护自己，却也注定永远寂寞。二十，你知我心中所有的是非，却不懂我内心所有的心酸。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